今天又来到这个闸口下游。今天水退了一点啊，昨天水的话比较高一点，现在退潮了。咱们这里再撒一网试一下啊。我这款6米的啊，6米直径，高度3米。 来啊，这个地方。我这个大鱼那里跑了。上货！拉不动啊！我操！哇塞，兄弟们！来，爆网了！等一下，不要来！爆网了！下！哇！我的天！这网他妈有40-50斤啊！这么多！决定回去试一下看一下。哦，这网真牛！这网太多了。这网真的多啊！这网拉不动。你看一下，真的有40-50斤啊！这网。哇！提得动吗？提不动，我真的提不动。哇！哦，牛逼！正好。这是一网哦，看一下，正不正哈？挑吧，大的你就留着吧。那个大的可以啊，你先挑大的，你把你那个大的捡出来，然后再小的再抓。你先把那个大的4-5两的、4斤、4两的、半斤的都可以。